6月13日，北京新发地市场切割进口三文鱼的案板中检测到新冠病毒的消息引发关注。三文鱼是否会感染或携带新冠病毒？民众食用是否有感染风险？记者就相关问题电话采访了中国农业大学食品学院副教授朱毅。朱毅表示，三文鱼本身作为病毒载体的可能性很小，但它可能是新冠病毒的传播媒介。三文鱼大概率它不是被新冠病毒感染了，而只是被新冠病毒污染了。我们目前呢哈还没有发现过人和鱼共患的这种传染性疾病。能够进入水生动物的病毒和进入哺乳动物的病毒，应该就是两者就是井水不犯河水的。虽然它没有肺哈，但它有别的组织里面有没有这个受体，这还需要进一步的研究。但是这个是很容易就能够被确认的，新冠病毒附着在表面成为传播媒介的这种可能性就是挺大的。朱毅分析，三文鱼被病毒污染的可能性有很多，例如因液体、空气、手接触等方式使病毒附着在表面上，通过冷链运输延长了存活期，最终病毒被遗留在案板上。它从进口的这个渠道进入这个中国，这个路径是完全可能的。低温冷链条件下，它的存活时间明显延长。三文鱼它后期它还要切割，它和这个人的这个接触的时间是最长的，这是它养殖、捕捞、储运、分割、售卖的这些过程当中，它都可能存在被病毒污染的可能。新冠病毒感染者的飞沫、痰液、粪便、尿液全部都可能。朱毅建议民众暂时不要生食三文鱼，处理前应做好个人防护，其他生鲜产品也要充分煮熟后再食用，尽可能降低感染风险。对于普通消费者来说也不用过度惊慌，现在是能吃三文鱼的我们都是建议就是能熟吃的就不要生吃，在处理的时候要有严格的规范，戴着口罩的，戴着手套的。如果我们那么担心它的表面上有的话，我们在吃之前我们可以用紫外灭菌的办法再把它处理一下。不管有没有新冠病毒这桩事儿啊，生吃这个海鲜水鲜它都有很大的这个风险，因为副溶血性弧菌啊、霍乱弧菌啊、还有这个沙门氏菌啊，污染的这个风险都是很高的。吃的越少你感染的风险就越小。